我是大比扎快递公司的金牌特助员927，今天你的状态怎么样？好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耶！以右边最准为基准，向右看齐，李斌，标准站姿。我们是不是最棒的团队？是。我们要不要拿出最好的状态？要。我们要不要展现出最好的自己？要。我们的口号是：加油加油，我最棒了！加油加油，我最强！加油加油，我最棒！加油加油，我最强！加油加油，我最棒！加油加油，我最强！快快快一快快，走走走一走走，快快快一快快，咚！我不说你了啊，但是你不许找别的小车玩，我一会儿我就回来啊。哎呀，你好，我是大比叉快递公司的，请问哪位亲要发快递呀？来了。啊？进来吧。单子给我。哎呦。姐，我多句嘴，你这收发咋是同一个地址？这你都看出来了，来，带着这个过去吧。姐，同城异地包括国外，我们大比叉都能对付，但是你要从一个世界到另一个世界，大比叉做不到啊。楼下你还做不到吗？啊、哦！哎呦我去，吓死你！你这楼上到楼下你还发快递呀、啊？我乐意。姐，你这属于扶贫呢。哎呦我去，我以为挽联呢。快递费10块钱。对方付款。哎，你说这人有意思没啊？发这玩意儿，我要天天接这活，我早买房了。哎呀！大比叉927有您的快递，是赵博先生吧？说，啊，你这帘儿啊，以后请不要再打呼噜了，再打呼噜就用大嘴巴子踢死你啊啊啊啊！叹号叹号叹号！快递费10块钱。谁送的？楼上那老娘们儿，那是我媳妇儿。啊，想这钱吗？想。传我的旨意啊，你告诉他，我就打呼噜，他爱听不听，不听滚。这戒指给他，连带这个一块打包给我送过去，货到付款。什么情况？什么家庭？不送。不行啊，这玩意儿挺贵的，六贵符的，不得送啊。记着点啊，20了。姐，谁啊？劈叉公公。我们皇上说了，妾爱听不听，不听滚。这是你的纸，嗯，快递费20。他说的啊，那你进来来。我是不是给你点脸了？啊，你没有我，你生活能不能自理呀、啊？你每天吃饱了喝足了，你往沙发上这么给我一摊，你就跟那大啤酒沫子似的，你挺挂杯呀、啊。我让你干点家务活，就跟要杀你似的。咱俩结婚10年，你挑战了我10年，我哪次说话你听过？我哪次说话你信过？我哪次说话你走过心？还有，我跟你说1万遍了啊，我不爱喝露露，我不爱吃梨，我不爱喝露露，我不爱吃梨，我不爱喝，不爱吃梨。这2样你能不能记住？能不能？
我能，但是我是快递，你跟我说什么玩意儿呢？这是快递。快递呀、啊？你这属于传话啊，你需要翻译啊？翻译个屁！原声大碟 MTV 的格式给我递过去。对了啊，还有这兜子他的最爱，来一块儿给我递过去。哎，你说我这不倒霉催的吗？啊，我钱没收着我还挨顿骂，跟谁俩的整下整下的。借点三十了啊。你好，大笔唱。我是不是给你点脸了啊？没有我你生活能不能自理？每天吃饱喝足你就往沙发这么一摊，跟那大啤酒沫子似的，你挺挂杯呀啊？让你干点家务活跟啥你是啊？咱俩结婚十年啊，你挑战了我十年，你哪次说话你听了啊？哪次说话你信了？哪次说话你走过去？哎呦我！还有，我跟你说过一万遍，我不爱喝露露，我不爱吃梨，我不爱喝露露，我不爱吃梨，不爱喝露露。我就跟你说这两样，你能不能记住？能不能？收了，大哥 ，MTV 播报完毕。MTV 播放完毕啊！嗯，这又是开启的分拱模式啊！这是啊，你是按字儿收钱呢，还是按时段收钱呢？哥，你别管咋收钱了，这还有兜子梨呢。啊，我明白了，这是要梨呀。不是大哥吧？你也可以把它理解成止咳。别贫，建议你刚才那段 MTV， 我突然有个想法。啥呀，哥？我想包你，大哥，我不是那种人。你想啥呢？就你是我也不是啊。我这有1000块钱，帮我送个快递。哥哥用不上，用不上，用不上。我花钱制作一段微电影，接下来的三分钟是你人生当中最疯狂的三分钟。那得多疯狂啊！随心所欲，那三分钟也不够啊，哥。我怕这时间长了，你把这房子拆了。啊！你要送的这段微电影，片名就一个字儿，作。不是作，是字母鹅作作作。啊！那这是你两口子的事儿啊，超出我业务范围了，我送不了。你要不送我就投诉你。别闹，投诉你，不是我投诉你，投我。送就送。这电影播送完毕，制片人楼下有大哥，导演楼下有大哥，领衔主演927，非电影只有一个字儿，左。大甜枣给你啊，大腿巴子给我递过去。你这是给个巴掌，再给个甜枣啊。
我这是把你这阵微电影给升级成武打片了。啥片也不干了，干啥呀？打我啊？疼不疼？咋不疼？他足足的。生不生气？家有人。你想不想打人？我见谁搂谁。那你还等什么呀？奔跑吧，兄弟。过道付款呗。明白了。大比叉927。你把这一箱套的给我邮过去，来，哥，你邮我吧，啊，我估计你邮完我也就邮医院去了，啊，这回说啥我也不邮了，你要不邮我就投诉你，投呗，我想我都投了，我还怕你投诉我吗？啊，大哥，我算看出来了，你们两口子针尖对麦芒啊！你说你这么有性格，你找我姐去，你是打是删呢？随便你。你以为我不敢是不是啊？不去了，太晚了，走吧。哎呦我去！不怪我姐说你，你可真是啤酒沫子，你可太挂杯了。滚！爱送不送？哎，爱死不死？你好，大比萨。踢我呀，打我呀，挠我呀，来呀来呀来呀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，是不？来吧，姐，这次还真不是暴风雨。你猜我哥，我哥那屋发现啥了？爱啥啥，一根大长头发丝儿。爱啥丝啥丝儿，爱多长就多长，这么长啊？不是我的，不光有头发丝，还有香水味儿呢。滚！大比上，大哥，在我姐那屋发现的。哥，那不是下酒菜呀。不是我的，我的没这香。啊！臭婆，你狼心狗肺！张瑞雪，你不是什么好东西！臭不要脸，臭不要脸，臭不要脸！你香，你香，就你香！啊！哎呀，大哥大姐，啊，消消气儿，啊，我给你们放段音乐，啊，缓和一下尴尬的气氛。
闹呢。失败了。行了，我也该下班了，再见。九二街干啥去啊？你还想从头来一遍呢？嘘，起来起来，快快快，你再帮姐送最后一份快递呗。你可拉倒吧，你送那玩意儿都易燃易爆了。这次不危险啊，而且很浪漫。啥呀？我，哎呦我去，快点的，听我的，帮我卷起来。来，不是姐，你说你搁这瞎卷啥呀？我哥也没翻你牌子，你再给自己卷漏了。漏了不怕呀，就怕漏了。不是你滚这样，你等会咋下台阶啊？你说对了，我就是想让你帮我找个台阶下。嗯，这么的，你在前面走，姐在后边蹦。小点啊，台阶。看点啊！啊，小点，蹦，蹦，蹦，来，躺下，躺下，躺下，来。哎呀，大哥，你的最后一份快递，请查收。我说你先送。